牛虽然力气大，但干活速度慢；马虽然干活速度快，但耐力差；驴虽然速度耐力都不错，但脾气太倔，不好控制。能不能发明一种牲口，老实听话，吃的少，住的差，平时很少休息，就算生病也会继续干活，而且会自我鞭挞，天黑了也会加班加点的完成任务，那一定是最完美的牲口了。昨天加班到晚上11点，好困啊！买杯咖啡提提神，工作任务得抓紧完成了。39多，要不今天不去了？不行，请假要扣1天工资啊！还是去吧，别耽误了工作。今晚就是加通宵，方案也得做出来，要不然给我滚蛋！好的，老板，我一定完成。原来我就是那个完美的。